三、二、一，点火，点火。我们可以看到这个下达点火指令之后，火箭到起飞大概还有9秒的时间。嗯，这个时候点火，然后熊熊的火焰已经燃烧起来了。对，先看到的是新级的氢氧发动机排出的氢气16拐毫秒，后面是再点燃那个氢氧发动机，最后点燃那个一氧煤油发动机。嗯，我们看到的这个胖五长征五号运载火箭，它是属于2级半的火箭，和这个长三甲系列还不程序转弯。两级半是什么概念？两级半，因为我们助推的飞行时间大概只有阵地112跟踪正常，所以说它比一级整个的飞行时间明显偏短。所以我们传统上都管文昌光学雷达跟踪正常，遥测信号正常，文昌飞行正常，达到了这个8分钟。所以说那个长五用2级半的这个规模，能够实现那个传统的三级半的这个能力。铜鼓岭遥测信号正常。好，现在我们通过口令可以了解到一切正常。那现在这样一个还是属于初级推进的阶段，所以包括它的助推器还没有脱落。文昌飞行正常。现在的飞行阶段是我们叫助推飞行段。嗯，这段时间段主要是火箭尽快加速。嗯，火箭加速到一定高度和速度，这样的话就是把燃烧完的助推器尽快抛掉。嗯，这样的话火箭能够进一步的轻装上阵的运载能力。发射现在的火星一号应该是量身定制的。现在的这个火箭的运载能力能够完全满足这个探测器的这个飞行要求。嗯，现在我们看到这个画面还是从地面拍到的，我们长五的这个。现在从现在来看的话，应该马上就要进入，大家可以看到马上就要进入助推分离阶段。嗯，这个时候火箭基本上已经快飞到3分钟左右的时间了。我可以理解说，这个时候的助推器的燃料已经差不多用完了吧？助推器关机。对，助推器分离。现在助推器分离。助推分离。分离的很正常，很干净利落。这个刚才的画面角度是从我们的火箭上面往回拍。我们火箭要落回地球的。对，后面会不会有一些部分是不回地球？助推器的飞行高度大概只有70多公里。嗯。助推分离完之后，它会随着一个抛物线的载入就载入了。一级也能这个载入的地球，二级因为它达到的速度和有效载荷是一样的，所以它也会变成太阳系的一个，太阳系的一个行星。哎，我们听到这个掌声，这个掌声意味着，这是经历了一次分离过程。嗯。刚才大家看到的是整流罩分离，因为火箭飞行过程当中最容易出现问题的环节，往往是这些分离的环节。嗯。如果一个分离正常之后，一般的我们的实验队员都会鼓掌庆贺。杰总，刚才这个整流罩分离之后，我们的火星探测器就暴露在太空当中了哈。对。一开始的这个火星探测器的设计是按照胖五的这个大小来进行量身打造的吗？一二级分离。是的，火星探测器的设计呢是4米乘以5米3这么一个大的范围，是在我们整流罩的这个范围之内的，也说过我们不能超过这个包络。嗯。刚才我们又是听到了一阵掌声哈，楼总，这个往地球来漂浮，然后最终要落到地球的某一个点上。它会落到我们的这个太平洋的公海海域。嗯，在菲律宾的东面。嗯，这个时候我们看到整个火箭的姿态似乎在进行一个调整，它的方向在发生变化，这是有什么考量吗？它就会随着，因为最终火箭飞行结束要给有效载荷提供一个恰当的一个方向。嗯。那么这样在飞行过程当中，要根据和有效载荷协调的结果，来那个调整这个舰体的姿态。哎，我们现在看到这个画面是从，从火箭的有效载荷支架上看到的。嗯。这个摄像头主要是观测飞行过程当中有效载荷的状态。离我们缓慢远去的点火的过程呢，还是它直接就进入轨道？是这样的。分离之后，探测器呢还要进行。画面是不是我们能够看到的实时拍摄画面的最后一个火星探测器的影像？楼总，从火箭的角度来看，这是最后一幅了。嗯。因为随着这个分离之后的这个距离，它会越拉越远。嗯。这样的话，就是火箭后面还有一些舰体里面推进剂的一些排放处理。嗯。确保这个舰体这个是安全的，不会在轨道上形成一些碎片。嗯。